担心孩子长大受苦怎么办？那就吃了它。多点关心，多点爱，多吃我而多补钙。毕竟让孩子输在起跑线，总比输在终点好，省得一顿跑。对。原来澳大利亚的圣诞岛每逢雨季都会有数以千万计的红蟹迁徙，其目的是为了赶去海边参加1年1度的蛋仔派对。而我们的主角和她有钱的老公也在其中。虽说此行路途遥远，但好在偷袭也不安全。完了，老公被不讲武德的椰子蟹偷袭了。望着前夫割死的不能再死的尸体，主角果断选择了跑路。哈哈，溜了。他认为当下最要紧的就是活在当下，并从椰子蟹的当下溜走了。毕竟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恋爱。成功逃脱的主角，转眼又被另一只不是雌性的红蟹看上了。此时对方开口道：“妹子，我喜欢你，就像你妈打你一样不讲道理。”变态！不，我不是变态，是真爱。让我成为你单身路上的绊脚石吧。主角显然抵挡不住对方的糖衣炮弹，随即开启了网恋，即铁丝网上的攀爬训练。新老公为了展示有钱的好处，迫不及待地爬上去演示了一遍。首先，攀爬时前脚要用力抓紧，然后后脚再跟上，最后就能成功了。网恋结束后，双方又开启了剩余的路程。然而前方遇到了车流不息的马路，现在摆在他们面前的只有2条路，一是抵达目的地，二是抵达目的。为体现雄性该有的勇气，主角的新老公率先走了过去。这次不出意外的话，意外就来了。完了，老公变老公 zip 了。主角望着对方的尸体，眼泪不自觉的就从嘴角流了出来。还是自己人吃着放心。虽说过程很曲折，但好在主角成功的抵达了目的地。然而这里早已蟹满为患，蟹之狂欢也就此拉开帷幕。他们会采用抖音的方式将蟹卵排出体外。5000万只红蟹同时蹦迪的场面十分壮观。2周后，海边的蟹卵成功孵化，而蟹妈们也因蹦迪的过度消耗，选择了吃掉孩子补充体力。虽说虎毒尚不食子，但我儿实在 delicious。